放手！让你凶，还给你，还给你，还给你，给你闻一下5年不洗澡的味道啊！洗澡。开了3个小时，接回来了龙华之虎，主人也是说附近的宠物店都洗不了了，所以说。这是何方猫妖？走了，没人洗得了，我今天必给你洗了。干什么？大爷，洗个澡就回家好了。好了，大爷。大事不妙。放手！哇！撩人太狠！力气大如牛啊！好了好了。哇！别咬了，好了，干什么？你想干嘛？乖点好不好？啊，乖点，乖。连环风两脚。哇，好了，哇，这咬啊力，你无敌了，你无敌了！好，好了。没办法，就这德性，毛条照吃吧，大爷吃吧。对，好。好吧，你太乖了，乖到没有人敢给你洗澡。好了，剪完了，梳毛。这东西能干什么咯？对它反应这么大干嘛？你这身上这些毛啊，我感觉我梳完啊，等一下我这个右手啊变成麒麟臂了，太夸张了。看这个地方藏了多少毛。看到没有？好了，你看。谁不会？你自己看一下这些毛，你还不看？自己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这些毛不用梳吗？真的是太多毛了。好了，不输了，转。让你凶，还给你，让你凶，还给你，给你闻一下5年不洗澡的味道。来，还给你。啊！洗澡。什么？还是凶的。好啦，啊什么？OK， 大爷 OK 了。谁不会叫啊？就你会叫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， 回家了，大爷。无语。好了，面向镜头，怎么关镜头说？拜拜。